这才是小厨房的正确做法。一、常规拉门只能开一扇，进出拥挤，可以打掉一半墙底，将门框内移，再延长滑轨，拉门能完全推到墙后隐藏。二、小块瓷砖缝隙多，换成大板瓷砖，缝隙少更美观。三、冰箱旁边浪费还藏灰，做高柜存储不常用物品，旁边收纳柜存放各种零食。四、转角地柜拿取不便，改做斜角柜，台面变大，储物增加，拿取也方便。五、分体烟机油烟总糊脸，蒸箱烤箱各种家电好杂乱，不如安装蒸烤集成灶，瞬息不跑烟，炒辣椒也不怕。六、头部宽大置物台，收纳油盐酱醋，节省台面空间，拿取还方便。七、台面不做一样高，要做高低台，洗菜炒菜高度才合理。八、厨房插座总是不够用，改做轨道插座，随意增减用着才方便。